距离20米，大概进行远程控制测试成功，还是没有问题的。哎呀，摔坏了呗！哎呦喂，你别叫唤啊！这是你的小汽车，看我，看你，那空着呢，那空着呢。哎，看不到你了，你在这里呢。哎，动一动。撞墙了，这里就对了。啊？怎么了？啊？这里，来来来，往这里走。走吧，嘿嘿，回去吧。你又摆啥姿势嘞？嗨，呼呀！走吧，走吧。走吧，走吧。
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是大年初一，中国的传统节日春节。今天算是真正的过了年了吧？哎呀，昨天晚上看着春晚，也就看几个小品相声，看着还有点意思，剩下的全是歌舞表演。哎呀喂！熬到半夜1-2点才睡，早晨起来因为疫情的原因，用电话给各方面亲戚打电话拜了个年，孩子现在在外边拿个玩具在那玩嘞，哎呀，哎，这过年其实，那好多城市都开放，都让放鞭炮了，但是我这个地区这儿还是不让放鞭炮，还是禁止放鞭炮。但就是这种情况下，昨天晚上12点的时候，我听到外边老远好多放鞭炮，不知道是放了真鞭炮还是假鞭炮呀。反正看网上好多放鞭炮被抓了，哎，在这里祝大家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。哎呀，这过年最头疼的事儿就是吃饭喝酒。吃饭吧还行，那就是喝酒，这玩意儿我是喝瓶就好赖，好酒烂酒喝着都是辣乎乎的，哎呦，还不如喝瓶饮料呢。哎呀，真是愁死了，没办法，爸不让我喝，爸妈陪他喝点吧，大过年的。明后天过几天还得去亲戚家，哎呀，到时候还得喝酒啊！我看着酒都发愁。哎呀，喝了一口真是辣，而且这几天过年中全是肉，哎呀，又是牛肉，又是羊肉，又是猪肉，哎，又是鸡肉了，哎呦喂！吃的我这肚子消化不良，感觉胃里边积食，这一天都感觉这肚子不饿了，肚子都感觉撑了。哎呀，这个中国嘛，我还就感觉这个现在，哎。这个都感觉肉是个好东西，反正都算是个好菜了。反正，哎呀，全是肉啊！就一个藕，一个藕是素，素菜，别的好像都是肉菜。哎呦，吃的实在受不了了。